你今日所为，是想告诉天界我的无能吗？那为何不干脆一些，在众仙面前比个高下？帝尊，您与帝君相识万年，想必最了解帝君的苦心。我想，您是不会怪罪于火德元帅的，对吗？这是自然。先是严淡，兰心蕙质，匠心独具，此戏理应夺魁。吾曾说，如在瑶池盛宴表演夺魁者，吾可以满足他一个心愿。严淡，你有何心愿？说出来吧。多谢帝尊。四叶汉淡一族，如今只剩下我和姐姐芷溪。姐姐芷溪，身为妙法阁的副掌事，如今已经通过仙阶考核，待下凡历难后，便可以升仙阶。严淡想替姐姐下凡历难，游凡间，经世事，写出更好的戏本。无允了，你姐妹二人商量好时日，来日禀明天法处，便可替她下界历难了。多谢帝尊。姐姐，我刚才表现是不是特别厉害？你听到了吗？帝尊说了，你不用下凡了，我替你去就可以了。为了这出戏，我可是不眠不休的排了好几天呢。你都不夸夸我吗？你若想出风头，何必顶着帮我的名义？哎，你怎么了？不是你说的吗？你不想下凡历练？我不耐下凡的繁琐，是我不想，而不是我不能。你今日所为，是想告诉天界我的无能吗？还是你觉得我注定是双生莲中的弱者？那为何不干脆一些，在众仙面前比个高下？他昔日能击破我的仙法，几招收服浅云宫掌事，要打赢你太轻松了。芷溪啊，以你的仙力，严淡恐怕不屑出手与你过招呢。你不要胡说八道。姐姐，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事情了？或者我说的什么话让你伤心了？你告诉我好不好？哪怕你打我几下都行。我做的这一切真的只是想让你开心。你不是我，怎么会明白我的心事？你以为你这样做我会高兴？你以为你不还手，我就会沾沾自喜地赢了你？可你这样做只会让我更难看。姐姐，不是你说的吗？我们姐妹之间要互相保护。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是不是我做的不对？那我做错什么你告诉我。严淡，往日你仗着帝君的宽和任性妄为，如今你还借着帝君的话在盛宴上惺惺作态。马屁拍得好是你的本事，但你别忘了自己的身份，在盛宴之上喧哗吵闹，是失礼不敬之罪。啊，我要去莲池旁赏花散步，你是要继续留下来与你妹妹拉扯不休，让人看笑话，还是清静一二？自个儿选吧。姐姐，你别跟他走。